们吃过了，咸不咸你？行，你玩吧。啥人吗？老马，我用这个能不能跟我换包冰的呀？冰的没有了。那行，光换包施肥吧。好，等着。给小鲁这儿。哎，你吃啥？没吃啥。怕我想你零食吃呀，小气鬼。丫丫要点啥？拿包糖的肉。给。唐僧肉2毛。行，记小五哥账上吧。你吃的记别人账上，啥人呀？哎，哎呀，出门就捡到零食了，真好。嗯，味道怎么怪怪的？过期了呀！哎，大兄弟，先吃零食。哎呀，谢谢舅舅。我想喝冰袋，能不能借我1毛钱啊？当然可以，给。那行，我先走了。吃吧，吃吧。哎呀，你又对我真好。嗯，怎么有点不对劲啊？老马，给我拿包冰袋。等着，给。春风又吹红。哎呀，好喝，走了。哎，再送根辣条吃哈。哎，真不把自己当外人了。哎呀，发财了！老板，给我拿包无花果丝、糖色素，还有情人梅。哎呀，妞妞今天带钱了呀，等着，给。哎呀，今天终于可以大饱口福了。哎，小馋鬼，你也在呀？老板，给我拿包雄鹰，我一天都没吃东西了。傻妞，1块钱。哎，我钱呢？哎，老马，我先走了，我还有事。肯定是掉路上了，我去查查啊。去吧，去吧。哎，妞妞，还没找你钱呢，跑这么快干嘛？哎，别跑！哎，别跑！哎，你没看见我跑什么？没事，我着急回家。别走，我请你们吃零食去。我们不想吃，走走走。啥情况呀？老马，给我拿包北京烤鸭还有冰袋。等着，给2毛钱。给你5毛，不用找了。不行，来，找你3毛。又便宜又不占，真是。我可是正经人，良心商家，你懂啥？哎，别跑！看见我跑了吗？没啥，我着急回家了。你着啥急呀？你家母猪生崽了呀？对对对，什么呀？一会儿要拿过来传账。嗯，没你事了，走吧。不是我的啤酒烤鸭。什么啤酒烤鸭？我没看见。太欺负人了吧！老马，爷爷把我啤酒烤鸭交给我。啊，这么过分！别哭了，大头鹰，我再送你一个。谢谢老马。嗯，老马，我回家做作业去了。去吧去吧，这个大聪明怎么老是被人欺负呀？挑战最酸的糖果和最辣的零食，挑战成功，零食随便吃。老马，还有这好事，我来。那你就试试我们这里最酸的糖果，一口酸吧。我尝尝。不疯了，那你就再试试这个最辣的零食，霸王丝吧。不挑战了，我妈妈还回家吃饭了。辣死你！你们能挑战成功吗？哎，你们让了钱没？我渴了，我穷的叮当响，哪来的钱呀？你看我像有钱人吗？穷鬼两个，你们玩吧，热死你们。走，秀子。哎呀，你可真聪明，那必须的。老爸，天气好热，给我拿包冰袋。大聪明来了，等着。给。给我来一口，还有你。
狗可爱吧？这也太可爱了吧！哎，一点都不可爱，他把我皮皮烤鸭给吃了。哎呀，没事，走，我给你再买一个。那好吧。老马，给大聪明拿一条啤酒烤鸭。来，傻妞。给他给你的，这还差不多。嗯，那我先走了啊。好好。老马，再给我拿瓶健力宝。来，大聪明，你的健力宝。哎呀，刺激！小狗，我们比赛喝冰袋，看谁先喝完。来，谁输了谁请我吃零食啊？好好，开始。小狗，我喝完了。这么快啊？那行吧，愿赌服输，走。哎呀，小队，你看你要吃啥？老板，给我拿包瞎扯淡。等着，给。给我吃一口呗。不给，这是我靠本事赢的，小智自己买。小气鬼。老马，给我拿包冰袋。好，给小狗挑战一下。好家伙，真猛呀。哎，这输得真不甘心啊。傻你，我也想喝冰袋。我也想喝，可是我没钱了。那行吧。哎，爷爷，能不能借我一包钱啊？一毛钱还用借吗？给，不用还了。走，傻妞，我不去，我不嫌他的钱。哼，有便宜不占，真是个傻妞。老板，给我打包冰袋。大聪明来了，等着。给。哎呀，不花钱的就是好喝，走了吧。去吧去吧。小妹不开门了啊。今天我考试考了60分，请你们吃零食。给你一包，你一包。谢谢。来，给你一个。为什么给他们一包就给我一根无花果丝啊？你吃不吃？不吃给我。哼，你不公平，不吃了我自己去买。不给你们吃，切，谁稀罕呀？老妈，我好穷，我也没有钱，能不能送我一包无花果丝吃啊？送？你到我这里是啥呀？走走走！哼，你跟他们一伙的，我再也不跟你玩了。切，没钱还想蹭吃蹭喝，不怪你这个臭毛病。吃掉，嗯，再吃掉。都被你吃光了，还玩个锤子，自己玩吧。切，啥也不是。老板，给我拿你们店最酸的零食。最酸的，那就来个酸加酸吧。给，拿去。尝一口。M， 帮我。让你再嘚瑟，你们能挑战成功吗？这个家伙天天欺负我，看我怎么整他。老马，给我拿包冰袋。来，给。你笑个屁呀、给你钱，走了。走吧走吧，大花猫。哎，是谁弄的呢？你们知道吗？